好，我是 Fedora 的共同创办人 Lara。然后焦点私塾是一个非常不错的活动，除了有有趣的老师之外呢，就老师他会分享他很多的个人人生经验给你，那你在这边也可以遇到很多各行各业的同学，那大家都非常的积极，然后也有很多的各种不同有趣的经验，在这边你可以获得比较深度的交流。那希望大家有机会都可以来参加焦点私塾的活动。那在这里呢，你除了可以发现工作以外，可能还有更多不同有趣的人生。那希望大家可以来参加焦点私塾。